大家好，我是微庄主哈。那 A 股在急涨闪电牛过后呢，确实又经历了一波比较大的回撤。那很多朋友现在就疑惑了，现在这个情况牛市到底还在不在？那下一步要怎么操作哈？那今天呢，我们就聊一下闪电牛过后呢，我们该如何交易？那我会从两个方向上去入手。第一个呢，就是账户的资产配置一定要有什么；第二个呢，就是急涨过后如何选择持仓的方向和持仓的比例。那我们看呢，我们其实作为投资人，在想你的仓位跟方向怎么配置的时候，其实第一步呢，就先不要忘了自上而下的去看大类资产配置啊。什么是大类资产配置呢？股就是一个大的方向，大的类哈，债也是，商品也是，黄金、白银，对吧？然后呢，现金也是，房地产也是，对吧？好了，那么在这些方向上，你要做什么样的配置？把这个先想好。特别是现在的这个节骨眼上，为什么这么讲哈？我们说中国的一些新的数据发出来之后呢，确实是经历了就是在过去20多年来最长时间的价格下跌。那其实大家现在确实都在担心一个通缩的问题，但我想跟大家讲，其实从长期来看，我们更应该担心的是通胀的问题。好，为什么这样讲？我希望大家能够，特别是我的老读者哈，能够就是说，在别人看到这些发生前至少2年的时间或者1年的时间哈，你就可以预期到未来可能会有什么样的事情发生。通过什么？通过对周期的研究，对吧？好，那我们说呢，通胀呢，就是商品价格分2种嘛，一种是国内定价，一种是海外定价。那你像我们吃的，比如说肉。猪肉对吧？那就属于国内定价。那什么是海外定价？原油、黄金、白银都是海外定价，对吧？所以在全球通胀往上走的时候，你说中国长时间的保持通缩是不太可能的。那我们也看到了，现在不管是货币政策还是财政政策，都在支持通胀往上走，对吧？我们要把这个给消除掉。那么如果未来通胀高企呢？未来通胀会不会高企，对吧？我们看哈，现在美国的通胀已经再起来了。我们说降息，但是大家如果关注我最近的就是公开的一些内容的话，会看到就是说现在美债收益率在降息下降之后又往上走。这个往上走代表着什么？代表大家对通胀的预期哈。我们看现在通胀预期，美国消费者对未来5到10年的通胀预期，在10月份，也就是现在，飙升到了7.1%。好，除了这个通胀预期呢，那最新公布的 CPI 也是超预期的上行了，而且这个通胀预期是40多年来的最高水平。那么我们把这个东西跟1970年比，为什么跟1970年比？大家也可以返回去看我以前的好多视频哈。最主要的就是说康波周期的定位。那我们看这个红色的线呢，是当时1970年的一个物价。那么现在呢，从2020年开始，我们来看这个物价，就是大概的按照当时的那种趋势来走。那么如果周期定位是正确的，未来的通胀可能就是这样的方向。那如果是这样的方向，最后会发生什么事情？70年代发生什么事情？70年代当时美国发生的事情就是中产阶级口袋里的现金贬值，最后就只买得起餐桌上的吃的和车里面的加的油。好，因为物价太贵了哈。我们再看原油的价格哈，你看原油的价格，这是牛市，这是牛市。如果按照当时的市场来分析这个形态的话，我们可能会预期，包括从技术面上，我们看到这一条压力线已经突破回踩，就有可能产生一个这样的方向。那么我们说，我们在国内会经常去看猪价来去想这个 CPI， 猪价对 CPI 的影响会是最大的，对吧？猪价对通胀的影响是很大的，但是在国际的这个范围内，其实原油对通胀的影响是最大的。好，它是商品 CRB 指数的主要的组成部分。所以说，假如说原油有个大幅度的上涨，这种情况的发生就是大概率的事件了。如果原油价格大幅度上涨，好多对应的商品都大幅度上涨的话，那么等于说全球的通胀就起来了。所以我们讲说，其实美国降息的空间是有限的。记不记得那条长趋势线突破了？说现在回踩，其实它回踩不了多久哈，就还得往上走。我们说长期的利率还得是往上走，这里就不摊开讲，大家感兴趣可以往前看我的视频。总之呢，
当通胀高企的时候，你手里一定要有什么？我们要怎么办？你手里一定要有实物资产。什么是实物资产？像国内的话，我们可以看到的投资品种，普通投资者可以参与到的黄金跟白银哈，但是白银的基金产品有很大的就是 bug， 有很大的问题哈，这里也不展开多讲，圈子的朋友应该都知道哈，这我反复都已经聊过了。那我们说呢，如果是海外的朋友呢，当然品种会更多一些啊，有铂金啊什么这些哈，那我们在这个视频当中就不详细讨论。那我们讲说，如果说通胀高企，你手里一定要去准备，一定要有实物资产，对吧？所以我很早在前年的时候，我就跟大家反复讲，要股商平衡，而不是股债平衡了，对吗？可以翻我去年视频哈。那我们讲说呢，现在目前的这一步，这种 A 股的这种波动，其实呢是正常的。那么这一轮牛市想要幅度的就是直线上去可能性比较小，因为基本面还没有上来哈，这是第一。第二，基本面能不能快速上来，这又是一个未知数。所以我想跟大家讲，在这个时候，不管是你的家庭资产还是你的投资就是你波动的这个账户，做一个大类资产配置，自上而下去做都是很重要的。那我是怎么做的呢？我是至少是40%的商品跟60%的股市。那么在前几年股市下行的时候，这40%商品的上涨就救了我这个往下拽的这个过程。再讲下面，就是说我们该如何决定？讲完大类资产配置，假如我们单看股票这个方向，那么在这个市场急涨过后，如何选择持仓方向和持仓比例哈？那圈子的用户呢，我已经讲过了。那在这里呢，我再重新的大概说一下，我们一般呢交易上呢有2大策略，一个是跨周期策略，一个是波段操作嘛。什么叫跨周期？跨周期就是你看我们的周期模型，你在周期的位置底部进去，底部不断的定投啊，或者是怎么样，就进去之后呢，在顶部出来，中间你不管怎么波动，怎么大幅度的波动，或小幅度的波动，或者急涨上去都没有关系，总之周期位置到顶部，我就出场，这是跨周期策略。波段操作是什么策略呢？就是说我预期这个东西，就是说它在短期之内会有一个高点，而下面的这种震荡呢，或者说回调呢，是至少2到6个月以上的这种的话，我就会先出场，或者先出场一部分，然后逢低再进去，在这个过程当中可能会置换品种，对吧？那就这2个策略，你要选择一个。如果你选择第一个，好，这次震荡跟你没关系，我只要等着，等多久谁也不知道，但是呢，总之呢，它总会上到这个位置，然后我们出来，对吧？那第二个呢，就是你要去识别短期的高点。那这里呢就不多说了，那你要去选择，或者是你第一种加第二种。这里是大仓位，这里是小仓位哈，这里就不详细的讨论。总之呢，你要知道你要什么，然后再去想下一步怎么做。那么如果是你选好之后，其实呢，市场在下跌的时候，你是根本不会有情绪的变化的。那么持仓的方向是大家比较关心的，就是说你整个这一轮周期位置从底部到顶部的过程中，虽然中间会有波折，那么我们说在这一个整个这个过程当中，哪些方向是我们看好了，我们应该去持有的哈。那在这里呢，这个内容呢是圈子用户专享，但是我给外面的朋友呢一个大概的框架哈。一个就是呢，你要看发达国家是怎么走的。第二个呢，就是说从历史上去复盘，急涨30%，其实最近的我们 A 股发生过的，也就是1999年跟2014年好像是哈。那在这急涨之后，一般都是成长会走得更好。再有就是你要参看它的景气度，它1到2年的景气度，然后景气度也分2种，一种是传统的哈，一种是我说的 ROE 的。那么看这个的排名，在综合这些分析之后，你选出3到5个，最多3到5个方向。为什么？这又讲到了我们刚才说的持仓，不仅要看方向，还要看比例，对吧？你说你选对了方向，你只有持仓5%在这个上面，它就是翻了2倍，你也赚不了多少钱。所以持仓的比例很重要。那么这里呢，我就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就是你们可以参考的一个典型的持仓比例哈。这是巴菲特的持仓，股票持仓就持有的那一部分哈。
不算它现金那一部分，不是资产配置那一部分，这是挖下去股市的那一部分哈。我们会发现怎么样？你看啊，第一个、第二个、第三个、第四个、第五个，就是说它这5个方向就已经占到了3/4的仓位，对吧？然后第6个、第7个、第8个，基本上也就是80%以上的仓位，基本上就都在这8只股票占了80%的仓位。好，很好记，88，对吗？后面它有很多很多小的股票，但其实基本上可能也就是备选的，就是买进去观察哈，备选的股票。那这种持仓比例呢，怎么讲呢？就是说你才有可能在市场上行的过程当中，你的账户有比较好的收益哈，除非是那种就是像前一段那样的行情，就你不管持有什么，我只看仓位不看品种。如果你看品种，这种持仓比例是更加科学的。所以目前我们组团的朋友呢，基本上我就希望能够达到3到5个方向的话，达到至少在股票那方面80%以上的仓位。所以这是品种跟比例的问题。那我们总结一下今天的视频哈，就是说如果我们自上而下来从大类资产来看的话，通胀是会起来的，我们可以把这句话记住，看看过2年是不是真的有发生哈。所以在你的账户当中，股跟商都要配。那我们单说股票这一块呢，行业的配置方向呢，就是要看这3点，综合去选择3到5个方向。然后在仓位上呢，可以参考巴菲特这个88，或者是像我说的3到5个，就要达到80%以上的仓位。也就是说，你的持仓集中度要高。好，那今天就先到这里，大家有问题可以给我留言。